针对第一个问题的话，其实是可行的，这绝对可行的。之前本来要合作一个案子，但后来没有谈成，是把哪一个老师的国画作品就是放在舞台上。那我先做一个自我介绍好了，我叫黄仁君。其实我从高中毕业了之后，我其实一直想要从事的一个动画工作是2D 动画，也就是所谓的手绘动画。那手绘动画就是所谓我们一般比较认知的说法是卡通啊，就是卡通的意思。一直要升学，所以就考上了那个国立艺专的戏剧科。毕了业之后，就在因缘际会之下，就进到屏风表演班工作。那个时候一开始其实是做舞台 crew， 那也做舞台 crew， 然后也做灯光的 crew， 就是从 stage hand 开始做起。那个时候什么286、386、486电脑，那时候刚刚起步的时候，所以能够用电脑做一些数位创作，其实很有限，因为电脑那个时候速度很慢。你通常能够想到的，然后你要用电脑去实际执行出来，其实那个落差很大，因为电脑太慢。像那个时候，如果你要学电脑动画的时候，不管你要学 A1 或者是平面 Photoshop， 其实你都要去。那个时候是有补习班啦，有补习班开一些课，可是补习班讲的东西都只是把软体打开之后，然后那个指令，把指令的功能通通讲一遍之后就结束，其实还蛮好赚的啊。我印象中60%、70%其实都是靠自学，那怎么自学呢？就是去看国外的一些网站。后来离开了屏风之后，其实我就到了那个做影视的传播公司的电脑后置，去做戏剧特效。那在那边的大概3年多的时间，也是成长蛮多的，就是因为它等于是用实际的案例、实际的工作去带领你去做东西，所以可以从案例当中去快速学习，这个是最快的方式啊。虽然当中一定会有些错误，但这个其实最快的方式。那我这边大概说一下舞台视觉的需求，就是我们除了演员的部分不说之外，我们大概就是灯光、道具跟所谓的布景。那以前早年的时候，当舞台剧上面有很多场景要呈现的时候，通常都是把这个场景画在软景上，就是大概高7、8公尺，宽大概9公尺、10公尺左右的一个很大的一块布上，那很耗工，而且那一块画下来也要好几万。有了数位影像之后，当然这个东西就现在几乎看不到，现在都是用影像来做辅助。剧场影像的一个演进啊，幻灯片就是我刚刚提到的，就是幻灯片的东西。然后再来就是 DVD player， 我记得不是哪一出戏我忘记了，反正就是会有一阵时期是用 DVD player， 因为那个时候光碟片 CD 很流行，那就用 DVD 的方式选单。那到现在的话就是多媒体的投影执行，这个软体就很多了啊，我记得那个时候在国家剧院演那个《征婚启事》的时候，因为要把所有剧本的台词打出来，我们在观众席的后方搭了一个小木屋，然后因为要把台词都打出来，所以可以想见这个片盒啊，几十个片盒。那个时候在观众席后方搭了一个小木屋，然后因为这个噪音很大，因为只要线控一按下去，那个置换片盒，那个幻灯片片夹的声音跟那个整个片盒转动的声音很大声，那知道那个剧场其实很安静的。一按下去之后，咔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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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声音很大声，其实是这种干扰，所以我们还在小木屋的外面铺上了一个黑幕，就是让它隔音嘛，所以里面其实很闷热。OK， 那这个画面我不知道有没有人看过这个软体，这个是 QLab， 它是现在多媒体投影的一个执行软体，国外很常用啊。屏风的话，其实比较土法炼钢，它是用 PVP
PVP 就是 Pro Video Player， 它是一个比较单纯的一个影像投影的软体。那 QLab 的话就稍微复杂一点，但它可以控制很多，哦，连声音都可以做 Q 点，所以其实它很复杂很多元，但它可以做到的现场 live 的一些 Q 点的东西就更多了，这是 QLab 的状况。那未来商发院可能会开这样的课程，就 QLab 的课程。那这个东西其实国外已经用到已经很疯狂。我待会会不会举一些国外的例子？好，这是 QLab 的一个 Q 点的一个执行软体。OK， 那这是另外一个执行软体叫 Watchout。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用过这个东西，其实它也是执行 Q 点的一个软体。那它可以去做 mapping， 可以去做无接缝大型萤幕的拼接。OK， 那从刚刚幻灯机一直演进到现在，这个东西其实每一个剧场影像投影者都很喜欢的一个东西，但这个东西真的太贵。这是8口投影机，这个其实是台达电代工的，我不知道各位知不知道，这个其实都台湾做的。所以如果各位有什么影像需求需要这个东西，其实可以跟台达电去谈合作，或许他们可以给你一些帮助之类的。OK， 这个也是8口，它其实基本上你看好多 input output 的端子，它基本上本身就像是一个那个小型电脑，它里面可以去做很多的参数的微调，影像的拼接，就是现在的电脑跟软体的技术，它可以做到无接缝的拼接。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有一个主控的电脑，然后透过网路，然后去连到多台投影机，3台、5台或6台，去拼凑一个画面，而且是无接缝的画面。以往在屏风工作的时候，我的经验是，一旦遇到了硬体方面的问题的话，我就不知道该要去问谁了，因为这个东西也不是我的专长。所以现在目前商发院跟文化部他们现在在做一个就是影像视讯工程的一个职能基准的一个评量，我觉得这个还蛮好的，就是说，让我们如果有问题的话，我们可以很明确的就是知道说，我们需要这样的人。像以前在屏风，一旦有这样的问题的时候，我就被迫要去找音响的人来帮我处理这个东西。很奇怪，当音响人就久了之后，为什么要找我弄这个啊？我又没有多拿钱，为什么我还要来帮忙做这个视讯工程的部分？所以其实那个定位是很模糊的，从以前以来就是这样子，所以非常奇怪的一个剧场生态。国外的一些案例分享。因为它其实整个都是木头做的，所以这部分是用投影出来的效果，所以投影还可以改变布景的质感，就很有意思。这是那个英国儿童文学《秘密花园》，是舞台剧的版本。它等于是3块木，然后投影机在木的后面，它用背投的方式。因为你如果正投的话，演员的影子会打在幕上面。电影《驯龙高手》的舞台剧版本，它结合了工业。